来看看交大思源湖的小动物们吧。鸽子们的馒头争夺战，饲料可以放手上，鸽子们不啄人，不过比较暴躁。你怎么打起来了呢？抓到两只，它逃它追，它插翅难飞。除了鸽子，黑天鹅酱也表示四元湖是它的家。你好，请问你对四元湖的生活环境有什么感想吗？嗨。得到了不太礼貌的回应，小麻雀也来觅食了。又抓到一只独立的大老鹰。